那么由于就是说这个这样，就是说后期就是有很多这个以及就是说父母这样子做这个很多这个福报的修福报的关系，以及后来呢就是说这个很多征兆出来，那么讲到不知如期，就是这投身到这个父母这个这个家裏。由於咧康楚寧波之後，父母咧做咗咁嘅善業啦，做咗好多啦，咁而康楚寧波即係因為咁嘅因緣咧，就投身一個好善業做得好好嘅父母嘅屋企裏面啦。凡是就是说这个很多这个高僧大德或者是转生灵童，在这个在这个母亲这个怀孕中的时候，他这个母亲就没有感觉到这个有怀孕，而且就是说身体是这个很轻飘飘的。那么不只是这样子，再就是说这个同时在他的这个房子上方飞了一个就是说老鹰。飞的老鹰，就是在这个房子上面，坐在那边好长时间。那么过了这一阵子之后呢，就出现一个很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大的巨人，大的巨人手中拿了一个，就是说拿了一个长矛和以及这样子拿着，这就是说这个海螺的这个佛珠，这样子以及来到他的这个家里，来到他的家里。那么这时候还不知道有了这个身孕以及在这个10月藏历10月初10那一天，在这个太阳升起的时候，没有任何疼痛，没有任何这个疼痛，就这样子出生。咁咧就好似好多高僧大德啦佢降生嘅時候其實都好多徵兆嘅嗰啲徵兆就係高僧大德嘅媽媽咧，佢哋都係好輕飄飄，即係好舒服嘅生佢嗰啲 B B 嘅時候。咁講翻康楚寧波車係點啦咁其實咧，當佢出世嘅時候都有啲特別嘅徵兆嘅喎。咁就喺佢屋嗰度嘅房子上面咁咧有一隻老鷹咁就坐咗喺度，即係企咗喺度好耐都唔走。咁跟住咧仲話睇到咧有一個好大嘅巨人一個巨人，咁手中咧就攞住個長矛嘅咁仲有咧就攞住個海螺嘅佛珠咁呢啲其實係一啲徵兆證明有即係啲即係聖者出世。咁就喺咧呢個農曆啦，應該係10月初10。太陽升起嘅時間，喺嗰段時間，咁長楊寧波話康楚寧波車嘅媽媽係完全冇任何嘅痛嘅，即係如果分娩嘅時候會痛噶嘛，完全冇呢啲嘅痛楚嘅感覺，而將康楚寧波車生咗出嚟。那麼這些這個高僧大的這個任何的高僧大德都是這樣一樣的，就是說他出生之後呢，就是說有一個與眾不同的這個，就是他的智慧和與眾不同的他的這個慈悲與愛那麼講剛空赤如不切也是如此。咁就好似好多即係啲高僧大德都有啲同等嘅徵兆啦
咁就話長陽康智仁波切佢一出咗世之後咧，咁就有一啲好特別、好與眾不同嘅智慧，同埋與眾不同嘅慈悲，就喺佢身上面展現咗出嚟。同时，在这个那时候的这个高僧大德任何的高僧大德都是一样，就是他们在这个在一个镜像里面看得到。当然了，我们现在的人是这个看到的都是应该是这个假象，所以就是说不要说这个看到这个东西看到了这个东西悟到了这个东西怎么想到了这个东西都是这样的。这些东西是不要说出来的，因为这个是需要这个需要只要有这个东西的时候，需要这个百字念这个百字名，然后呢需要这个不停的念诵这个如意颂。那么这个高僧大德这些这个成就者的转世灵童就不一样，他们这个一投身到这个人间之后，他们对上师的感应，对上师的这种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对加持力以及自身的这个前世的修为的关系这样的关系，就是说无论是这个上师圆寂之后，他在这个都能在这个虚空中，他还是这个看得到这个上师这样的，以及有这样的那么我们的这个讲空智容母亲也是如此。咁咧就係即係同時嚟講啦，好多高僧大德啦咁佢哋咧都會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正相而我哋一般凡夫咧就睇啲嘢咧，都因為我哋個分別心而出現咗一個叫假相，即係睇嘢都係睇錯咁所以我哋其實咧，如果我哋睇到啦、悟到啦，或者想到嘅咧，理論上我哋唔應該講出嚟㗎。咁我哋應該去，如果個凡夫嚟講咧，係應該修八字明啦，修如意頌咁會好嘅。不過康楚仁波切就唔一樣啦，佢唔同我哋咁佢對上師嘅感應咧當然唔好似我哋咁多問題，好清楚好清晰，因為佢本身嘅修為好好咁所以咧佢喺虛空中度咧係清清楚楚見到個上師所以即係見到佢嘅上師係好清晰，個感應係好強，係好真實㗎唔同我哋會見到一啲假相㗎我哋見到啲都係假㗎。之后，他在这个就是说这个很多这个就是说这个在这个高僧大德之前就学习了这个很多这个一些这个就是说这个传承上的一些这个教授这个接受这个很多这个传承的这个一些这个法脉。咁咧，康楚仁波切咧就喺好多嘅高僧大德裏邊咧，學習咗好多即係得到好多嘅法物啦，同埋真正嘅教導同時，每個高僧這個轉世靈童都是一樣，就是說從小就會會這個教授這個靈童，那麼就是說給予他一些這個教育，給予他這個佛法上面這個的教育和這個在修行上面的教育即係其實所有轉世靈童啦都係一樣啦。咁其實咧好細個嘅時候咧，都會學到特別嘅教育當然啦，呢啲係一啲好深嘅佛法嘅教育
咁啊，康莊仁波切一樣，亦都係得到呢啲嘅栽培，唔同嘅栽培。我们首先讲一下，就是这个实名，什么叫实名？无小名，无大名。什么叫无小名啊？比如说就是说这个唱歌和跳舞我这个这个大家这个需要这个知道，我们这个翻译的这个再大家看一下。咁咧，寧波先頭先提到有10名啊，咁就係5小名、5大名啊，咁咧就其中有部分咧就關於唱歌跳舞嘅。